购的赠品，听说都非常非常用心。对，非常用心。好，我们来介绍一下，这是专辑的打样。对，打样，到现在还是打样，因为大家就是一直在不断的修改，希望可以是到最好的感觉。OK， 很棒，很有质感。然后呢，有预购 A 版的朋友举手一下好吗？哦耶 ，A 版，你们得到的6月9号得到就是这个大型的写真，好看一页就好。只能看一张啊！大型的写真书。好，其他人这个回家拿到了专辑再看。而且这次里头的照片是和那个专辑的照片的风格是不一样的。我来帮大家偷看一下。然后另外一个版本就是有预购 B 版的朋友， B 版，耶！谢谢。然后大家都2个版都有预购，我也是，耶！B 版就是 B 版。一个是郭采洁的一个不长大女孩，好可爱哦。其实这个我们也即将在6月8号的时候，我的官网会正式的开站，然后也是这个小女孩风格的一个网站，我自己很期待让大家看见。然后另外就是我自己创作的图文书，对，你可以让大家看一页吗？哇，这是打样就散。好，打样有这个郭采洁一些手写的文字，对，跟一些这个照片在里面，都还蛮特别的。拍的，然后写的东西。OK， 所以呢，希望大家喜欢，不管是 A 版、B 版，最好是2版都一起买啦。把这个郭采洁的所有点点滴滴呢，给一世的收藏。那么在稍后呢，我们这个台上的签名会即将就会正式展开。是在之前，让这个 Amber 呢先来完成我们这个舞台上的电子媒体联访，好吗？好的，谢谢。我去拿海报，你有拿？